大家好，看得见我吗？听得见我声音吗？又要新的一周开始了。今天是周一。晚上好，晚上好啊！能看见我，能听见我声音是吧？没问题。好，咱们今天继续开始国学的基础课程，好吧？我呢也尽可能把这个课程呢讲的像一个课程，因为大家也原谅我为什么这个课件做了一直在做微调啊，因为大家知道我以前在学这个东西的时候，过去传承的东西的时候，大部分都是嘴上的东西啊，然后呢有些东西是写下来的，但是大部分都是嘴上的东西啊，所以呢现在呢已经都不一样了。我那时候老师拿那个很印象很深那种砖头的录音机，特别原始的，但是当时是最先进的录音磁带，我录了正面反面两面，让我经常听啊，那个东西都早就找不到了。所以我也是根据我自己印象中老师讲的很多东西总结出来，而且得让现代的人能接受啊，能够接受这种思想跟想法。因为过去的很多东西呢真正讲起来以后，现在要接受还是有些，特别是年轻人还是有难度的啊。所以呢我呢就是根据这些东西和大家容易接受的习惯来编的这个课程。上次呢咱们讲了一下就是国学的整个体系的一个思路和自然禅的一个来历啊，然后特别是国学在修行过程中自然禅认为修行的往前的进展啊。那今天咱们第二讲国学的基础，第二讲讲一下整个自然禅的一个学习的一个基础。其实呢在我总结里，自然禅这个东西呢就是它是一个国学的学术体系，它核心就两点，它围绕的就两点，第一点叫静心，第二点叫格物，就这两点，简单啊，因为它是自然禅嘛，它不可能让我们变得很累啊，很复杂，所以它就围绕这两点，它所有讲的内容其实很核心的都围绕这两点，然后根据这两点修行的进展到一定程度，还有一些新的东西加进来，但是核心就是两点。那静心是干嘛？它是对内的，因为大家知道炼精化气，炼气化神，心神所在这块，对吧？心的位置，金木水火土五行啊，金木水火土五行，这里面只有一个行呢是看不见摸不着的，就是火能量。金木水土咱们都看得见摸得着，但是火它是个能量，哇，一摸好烫，它实际上是没有实质的形体的。那火是哪？主心，所以呢心主神明，所以呢就知道静心呢实际上这样你心神定了啊，让你心神定了，心驰神往啊，所以心神定以后是能量的基础，所以静心以后就可以把自然界的能量收拢过来，把你的能量收拢过来，让你这个能量在这做最大的事。所以你的心神静了，就跟自然界的能量有交融，能感知自然界的能量，能借助自然界的能量，能让你自己发挥更大的一个作用啊。我跟大家原来讲过啊，金木水火土心肝脾肺肾，大家发现肝脾肺肾都有月肉旁，都带月，这都是肉，中国的文字里带月字的都是肉，跟人体有关的，对。但是只有这个心从古至今是不带月的，那心是什么？心主的是能量，对吧？所以金木水土咱们都知道啊，带的肺就是剩下这几个东西，这样这个主的东西啊啊，包括肾啊等等，都是有月肉旁的，都是看得见摸得到的，只有心不是，心是能量啊。所以呢让你的心安静了，能量安静了，跟自然界融合，你才能清晰的感觉到自然界的一个场景。第二个呢，其实自然禅主导的就是格物，格物之后剩下是在你自己领悟基础上，几乎是靠自行来做的，致知诚意正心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所以比如说致知，我上次也说了，看那些经史子集，看现在用得着的这些一技之长都是自己来，自然禅理不再主导了，他把格物给你讲了，就是了解万事万物的运行规律了，了解整个自然的运行规律了，你就能够按照规律干嘛，听事情，思考事情，做事情，说事情，哎，就是你的言谈举止各方面来讲都符合规律了，
那你一旦符合规律，就跟自然能量相匹配了，那外在你就能够用得着自然能量给你运行了。所以呢，一个静心是对内在的，一个是格物是对外在的。所以自然禅实际上它围绕的就是这两部分，静心跟格物来实施的，就这两点，就这两点，挺简单的啊。那再往下说一下，细说一下，静心的时候，心的时候，它也有一个由身体，我们叫静心的外在和内在心神两部分来共同决定你的心安静下来。那为什么还有外在的身体？因为皮囊啊，因为我们的能量嫁接于这个皮囊。你看霍金可能也是个很厉害的大神嘛，用中国话说，但是他的皮囊经受不了，所以他就没办法，撑不住。所以如果你想做得好呢，为什么你看我们不管是儒家佛家道家都有自己修身的方式啊，修自己身体的方式，因为他要求这个皮囊得能够支撑你的心神，你的心神消耗的能量跟自然界融合的体系，它是在这个皮囊在这个里面完成的，所以你得让这个皮囊能有相关的条件支撑啊。你一做修行，一思考一静心，人就晕倒了，那就完蛋了。修行的方式有很多，咱们讲过站桩啊、打坐呀、顶礼呀等等，特别多啊啊！后面我也说了啊，一会儿我也说了，谁修行呢？咱们都有视频、有录像，耿鑫老师录的东西等等，大家看就行了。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了什么东西，别我一说静心，大家就老想着啊，我心神做修行就行，不是，你的身体要能够支撑得住，你身体支撑不住这个心神的修行，那就出问题了。对，我也跟大家原来聊过，等大家有这个基础以后咱们再上。原来我们自己自然禅这个门派，这个功法的名字很土，现代人听起来很土，叫八宝葫芦功啊。现在的人很土啊，在丹田里修行啊，主要是靠这个丹田上丹升中丹田下丹田，丹田里修行。但是名字是很土，但是他的修行方式呢也是为了这个，好吧。所以大家知道要让自己的身体变得好起来，那这个身体呢，它是因为靠不管是站桩打坐顶礼冥想，它靠的都是人体跟自然界之间的能量的共振跟互补拿成的，而不是靠你外在补充的什么营养啊，什么什么吃啊喝呀这些达成的。这一点呢，自然禅可能跟很多国学门派呢有一点点的差异啊，有一点差异，就是在国学的门派里面，很多其他国学特别是涉及到了一些医学的门派，它肯定对饮食是有比较强大的一个要求的，但是在自然禅里没有。就像原来跟大家说迎风三叠浪一样，呼吸，自然禅的一个呼吸的方式，连续吸三次，让丹田加三次这个外在的这个气场进入的时候，那这个东西干嘛？这个东西就叫补品，就是当你能够用迎风三叠浪在自己在调整呼吸的时候，你就可以不用吃什么外在的补品，靠你自己的呼吸就能够大补，就能够为身体进补。也就是它呢，在自然禅里面它要求的是主要是能量，就是我们人体在身边有大量我们看不见摸不着，但是对我们的身体能够提供很多很棒的，我第一节课讲过的啊，中医叫气，西方叫弦，这种能量主体。所以呢，它呢是要求用这种能量主体来补充自己身体的这种东西啊，补充身体的东西，而不是靠一些嘴上的饮食的啊。这个咱们有同学因为练站桩或者练顶礼的时间比较长，大家自己都有收益，大家自己也都说过，对吧？能够感知身体里的大量的变化啊，特别是有的同学厉害的，大小周天都能走通的，那就更了不得了。对，人体是个很神奇的，我先跟大家说，我们不一样的。为什么？你看我把站桩写在第一个，因为打坐呀、顶礼呀，特别是等身长头冥想啊，你还不明显。但是站桩是最明显的，比如站桩的时候，两个手自然桩，夸往这一放，那两个手就是悬空的。那这个手下面有没有支柱呢？没有。这个时候，当你进入到站桩那种气的状态中，开始调整呼吸，你这个手放在这儿，自然就有能量场把它托住了。但你说我在这一站桩啊，最
正常的15分钟，我跟大家讲过站桩15分钟一次，早15晚15分钟，15分钟站完了这个手放下来。但是你会发现一个特点，就是如果你不站桩，你平时就把手放在这儿，你可以看看掐个表试试，不要谈15分钟，你看看5分钟你这个手放在这儿，是不是就已经胳膊肌肉所有东西都撑不住了啊？是不是所有东西都撑不住了？大家可以试试嘛。就是如果你会发现，就是啊，如果我站在这儿，不是通过站桩的这个方式啊，而是通过自己这个就是手平白就搁在这儿，就可以让我这个手搁在这儿没问题，15分钟都不麻，那你就可以试试看看行不行。但如果你站桩的时候，哎，你看这个手搁在这儿10分钟15分钟，对，没有任何感知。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是外在的能量场让你的皮囊进入到了一种状态啊，周边把你整个用一个能量场包裹在一块了，所以呢这个时候你的感知是不一样的。我跟大家说一下啊，说一下，因为很多同学只要认真去做，每天正常人咱们现在没有那么忙，没有那么多时间，早15分钟晚15分钟就 OK 了，就能够很大的一个作用啊，就能够起到一个很大的作用啊。那外在呢要让身体好，你才能让自己的心真正静下来，哎，不躁动了，不浮躁了啊。那内在的修心的三个方式跟大家讲过，特别简单，我们有三个基点，跟上面的道跟下面的树，这跟大家讲过28个字啊，这个大家都知道了啊，所以呢不复杂，一点都不复杂啊。所以呢一共40个字，上面的三个基点12个字，底下呢是28个字，一共是40个字啊。然后呢这个要干嘛，很重要一个，就叫知行合一的内外兼修，是保证静心修为增长的观点。怎么叫知行合一？就得坚持。就是是这样子的啊，我们讲规律的时候也会知道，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在中国的文化里都是渐进的，这一点呢我们看到它有优点，就是它能够让自然的能量跟人体的能量慢慢融合，而且随着年龄的增长，就像我吧，40年到现在修行40年，感觉越来越明显。但是呢它是要耕耘收获，耕耘收获逐步产生的。所以我们的国学的缺点就是什么，它不是速成，没法让你一下有感知。所以中医也是一样，大家知道学中医的人十年基本上才能够干嘛，出徒啊，才能学徒，才能开始在老师指导下给人单独去下方子做东西。那你想想现在这个人都是求快，整个时代都变化特别快，谁愿意一个东西学，学个五年学个十年都没结果？所以在这个主观上来讲，我只能说在教大家的时候告诉大家一定要记住了，知行合一，知行合一，不光是知道，要能够做到，还要能够坚持做，坚持做。所以像站桩这个事都是一样，有人跟我说，说这个站桩三天没有效果，你站一个月你看看有没有效果，你站三个月你看有没有效果，就是看你能不能坚持。你自己其实坚持的时间越长，对自己的效果就越明显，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感觉的，好吧？啊，都会有自己感觉的。但是中国人呢是这样子的，包括我也是一样啊，人嘛都是有这种劣根性，有了感觉，觉得很神奇，觉得很好啊，站桩很好，静心修行很有用，然后是继续努力吗？不，可能有一段时间就会沉溺于已经获得的这种感知跟成就，然后就疏忽了。对，所以这个世界是循环向上的，循环向上。这也是一个规律，所以这个时候疏忽了以后，你不要就这样的向上，这样这样上，你不要觉得这个时候我就一直能坚持，不是，放松这个时候有人可能就会一直松懈下去了，可能要经历一段时间又会回来啊，别太在意啊，回放松就放松，放松了以后等他回来以后你再坚持，因为人嘛有时候这样，自然禅他没有什么东西是强迫你强制你一定要怎么样的，一定要怎么样的啊？所以感觉都有效果。像我们有同学说，去年站桩啊，站着时候能有效果了，然后就忘了，正常。忘了以后干嘛？今天可能慢慢再站回来，然后再忘了以后，再有时间再
粘回来就可以了啊，没问题，好吧。然后呢，格物，格物的方式啊，第一个是静心讲了，第二是格物。格物的方式是什么？了解中国文字，这里面有金文，有甲骨文的单字词组的真实含义。对呀，那了解格物嘛，了解中国文字、甲骨文、金文。甲骨文和金文，中国是最老的文字，最像的，跟大家讲过他们的来历。中国的文字呢，我都是讲文字的时候会跟大家再有个头，就是跟全世界都不一样，它是一个图腾，一个符号。它的图腾和符号，坦诚的说，它激起我们每一个人看到这个图腾符号，可能对每个人真实产生的感知都有些许差异。它的主义不变，主要的意思和概念不变，但是每个人的感知和感觉都有少许的差异，是最复杂的一种东西，中国的一些文字。所以呢，它实际上来讲呢，是国学让我们每个人去体会这个世界自然能量发展的一个重要的方式跟手段，跟拼音的文字起的作用是完全不一样的啊。在现实生活中啊，我们学了中国文字了，知道含义了，我们还得按照这些文字中包含的规律去想事情，去做事情。就是像我经常跟大家讲的特别多的，什么是家，什么是牢。所以大家要想有家应该怎么做，有牢应该怎么做。但是家要好呢，就得安，就得宁。那怎么能够才能够安，才能宁，让这个家去好？原来咱们讲文字的时候大家都听过，得按照这个文字里讲的这些规律跟这个体系去做事情啊，不是说光学了文字在实践中是脱离的，对，那不行。所以呢，格物，了解万事万物的自然规律，自然禅有一个很好的工具教给大家，就是中国的文字。那仅仅有了中国的文字，它毕竟还是比较抽象，而且现实社会变化的很快，所以呢，我也给大家加一些东西。对，这个老师讲过，但是没总结，我总结的。一，就是在历史中已经被验证的，总结出来，可以借鉴的重要规律。在历史上有的这些规律，哎，大家要能够看，要能够感知，对吧？第二个就是按照规律，我们对于各种事情分析出来的结果，反推回规律，按照这个东西反推回规律，这样子就能反复强化这些规律。所以如果我们自己呢，能够把历史中的已经继承的规律跟现实和历史规律能看到，能够反推，互相对照，再加上中国文字教给大家的，我们在格物的修行上就能做得比较好了。所以蛮简单的啊，一个这个静心，一个格物，就这两点，自然禅就这两个，这两个东西做好了，自然禅就入门了啊。他所有讲的东西，其实很多同学其实已经，我实际上国学课已经从前面一直讲文字给大家讲完过一遍了，一年多，对。但是这个时候那个时候讲的比较松散啊，讲的也比较乱，相对来讲的话啊，重新做课件那时候要编东西啊，所以这个时候呢跟大家讲的东西稍微要好一点。哎，我把这个看一下，哎，照片下来。所以这样子的话大家就能够看到了啊，分析各种事物，而且找到其所以然的规律啊。历史中有没有真相不重要，但是历史有规律，哎，这个很重要。对，我们能够通过规律推导出很多真相啊，所以很多这种在历史中不符合规律的，那就肯定跟我们所感知的真相是有问题的啊。静心会决定格物的修行程度，你心越静越安定，那你在格物修行的过程中你领悟的就越快。那你要学会了格物，能了解规律呢，就会促进你静心的修行欲望。什么概念？你就会更愿意静心，因为你发现当你心静的时候，同样一件事，心静的时候你看到的东西不一样，感觉的规律不一样，按照规律去做事，最后产生的结果不一样，让你发现哇，静心是有好处的。人得有好处，人得有好的感知，他才愿意去做这个事。然后静心和格物这两者相辅相成，哎，越静心越容易做到格物，越容易做到格物越容易静心，两者相辅相成，就会让你的人生逐渐达到一个阴阳融合的一个状态。达到阴阳融合的状态，那很多事你看问题的感知
思想跟现在就不一样了。但是那个时候的妙处只能是自己去获得和自己品味。所以呢，大家也都知道比较著名的，甭管我们在佛家的八宗或者十宗里谈所有东西，最后看到都是佛祖什么拈花一笑，哎，这个时候产生的结果。好，那静心和格物修行的内容跟大家具体稍微说一下，稍微介绍一下。静心的外在修行的内容就不讲了，大家可以参阅，咱们有很多自媒体的录像跟大家讲啊，怎么去站桩，怎么去冥想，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按着上面的东西做。我跟大家讲过里面最重要的关键点，别忘了最重要的关键点，舌头一定要顶住上颚，这是关键点。也就是甭管你是在冥想还是在顶礼还是在站桩还是在干啥，你的舌头一定要顶住上颚。道理跟大家讲了，阴阳交融，人体呢其实有人督二脉，那人督二脉为什么不能自然形成周天呢？就是我们嘴这儿就把人督二脉给断了，对啊，张嘴说话，虽然它是乾卦中的一个张嘴说话。那舌头顶住上颚，你看所有教大家各种各样的，只要是中国古代教大家修身的，都会要求一点，一定有一点共同点，就是舌头顶住上颚。为什么？就是让人督和二脉能够自然打通，能够自然做好。所以这个是特别的关键点。我跟大家说，就是你在做任何东西的时候一定要记住了，你只要舌头不顶上颚啊，那你人督二脉不通，你的修行效果就会差。舌头顶上颚就是关键点，其他可以看现有的资料。那静心内在的修为呢，跟大家也说了三个基点，这在后面都会详细的跟大家介绍啊。老同学大家都很清楚，三个基点，第一个就是格局境界阴阳，第二个就是因果舍得阴阳，第三个就是内观和自省阴阳，三个部分啊，大家一定要知道，这是很重要的三个部分，格局境界因果舍得内观自省，好吧啊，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啊，没有什么这个变化的啊，整个自然禅的一个基础，这为什么叫基点，最核心的就是这三个阴阳点，就是强调你不管是怎么去往下走，你只要让自己的心能静下来，能静下来，能静下来，考虑就是你的格局越来越大，境界越来越高，对于因果的感知越来越清晰，越来越能够做到舍得，然后越时常每时每刻的都会在做内观，然后通过自省让自己提升，这是三个基点。所以呢，几乎呢三省吾身，三省吾身，就每天可能都要看看，我做这件事的时候格局和境界怎么样，哎，是否考虑因果和舍得的关系，是否对于自己做了内观跟自省啊，所以这个都是一样。网上的站桩视频都可以，网上的站桩视频都可以啊，同学问，但是记住了啊，不要去站什么太极桩、武当桩，那些站桩太复杂，就站最普通的桩就行，好吧？我是怕大家身体不好，有一些站桩站的比较复杂，大家坚持不下来，好吧？啊，所以三个基点大家 OK。第二个就是形而上，我们是道啊，道就是20个字，不25个字，不是20个字，20个字。这20个字呢，其实后面都会讲啊，还会给大家讲一遍，所以大家看一下就知道了。天人合一，道法自然，以人为本，大道至简，知行合一啊。形而是下为之数啊，这个也很简单，就君君臣臣，父父子子，所以我写的特别简单，在其位谋其政，不在其位不谋其政，这是咱们所有老百姓都知道的话，所有人都知道的话。中国你说为什么乱，坦诚的说，这跟这个有特别大关系，特别大关系啊！这为什么会乱，就跟这个有特别大的关系，我们道有问题，术也有问题，所以往下就会有大的问题啊。那格物要学的中国字，大家大致看一下就行了，因为以后大家都会去学这些字啊。双盘单盘都要，不要时间长啊，
千万不要时间长，特别是刚开始修行跟练习，我们自己跟自然的能量融合，让它去适应我们的身体，我们适应能量的进入，都要有一个过程。所以开始一定要记住了，千万时间别长了啊，千万别长了。我还是建议早15分钟晚15分钟，增加时间无论如何也得半年以上，好吧，半年以上啊。有同学写的很对，两个表不准一个表准，所以为什么我建议大家修行国学的时候，如果大家学自然禅，就从自然禅入门，自然禅入门之后再看其他的国学的要地要书，就是书籍。我跟大家说了为什么呀，其实不是其他国学门派讲座的不好啊，你说我用南怀瑾南老师的、钱穆钱老师的入门都可以，但是千万别选砸了。因为你在国学入门的时候啊，你说我用南老师的开始，对吧？这个没问题啊，《论语别裁》、孟子庞通、老子他说、周易杂谈，一直往下看啊，南老师写了很多啊，一直到参同契。但是有一点呢，就是大家知道，就是一个表准，俩表不准。你顺着一个老师入门，就从一个老师的东西往下看，在你自己觉得没有一定的基础的时候，就先别看其他的东西啊，否则呢？一个表准俩表不准，你两个都在看，今天看这个明天看那个，那两个讲述入门的时候一旦产生冲突了，你就开始难了。但实际上呢，你只要看下去一直修到后来，可能什么殊归同途，最后其结果都是一样的，好吧。我建议呢，最开始时间都别长，早15分钟晚15分钟，我给大家的建议啊，根据个人情况自己可以定，好吧啊。然后呢再往下呢，格物这几个字大家看一下行了，以后都会去讲啊，这些字大家都知道啊，都会去跟大家去讲，这些字里都蕴含着自然的规律。再往下呢，就是历史上规律的一些总结，我给大家写了一些，将来呢我会把出书的时候，我会把这些我认为的规律，大概我看了有30多条，都给大家写上，而且都有解释啊。这几个我举了几个几啊，主要的比如说以史为镜可以知兴衰，以人为镜可以知得失，这个大家很清楚啊，我们大家都知道了，我看别人怎么死的，看别人怎么摔倒的，那我自己是不是就得小心点啊？对啊，所以这个很重要的啊。然后呢，以人为镜，别人给我老提短板，知道我哪个是最短的板，那我补了短板，那我不得高兴啊。但是当一个人不看历史，不看，不听别人，完全我行我素，完全自己想干什么就干什么的时候，那实际上从历史上看，那将就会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了，很大的问题。如果这个人自己的才华和条件很棒，确实格局境界特别高，而且能不断的自省跟内观，那也还行。如果这个人不是，那可能就要出大问题了，好吧。还有像一分耕耘一分收获，这个世界上有捷径吗？肯定没有捷径啊，大家都已经讲过了，所以千万不要觉得我能不能今儿一打桩明儿就身体就成神了，今儿一学国学明儿就有了，不可能的啊。然后呢再往下，知其然更要知其所以然，知道结果不重要，更要知道为什么会产生这种结果，这个是很重要的。比如中国改革开放40年，我们现在活的都好了，对吧，我们得知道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结果，大家要清楚，好吧啊，不然的话就会出比较大的问题了啊。我相信我们很多人并不知道现在的结果都是什么，就是产生很多问题的结果为什么会这样。像电大欺客，客大欺电，这个我已经很详细的跟大家讲过了啊，不重复了，好吧，几千年历史都没变过，我们在做金融啊做商业的时候都是一样的啊，没变过，跑不了啊。30年河东30年河西，这个也是一样的啊，这个是完全不一样。所以大家知道这个也是我自己犯了一个失误，我给大家讲过呀，对吧，改革开放经过了30年啊，从80年到2010年这30年，这历史上啊61甲子阴阳一变，那个时候如果我们管它叫偏右，那后面这30年
按照规律它一定会偏左，而且前三十年有多右，后三十年就得有多左。但是上来以后呢，我呢还寻求了一个中庸，我还觉得未来三十年可能不会那么左，结果呢历史给我一个狠狠的大嘴巴，告诉我现在就开始左，而且想有多左就有多左。对，所以呢开始了，我们大家也都开个玩笑说现在又开始运动了啊，又开始到处举报啊，酷吏什么这那全出来了。大家也都知道其实这都是一样的，历史就是这么变的啊，我规律就是这样的。我自己在谈规律的时候，在讲的时候还都没有意识到这个规律一定会完全之中起作用啊，共性之中张扬个性，这跟大家讲过了。对，我们实际上比的谁有本事活的，是我在能让多少人因为我的存在更舒服，而不是更不舒服。所以呢共性之下张扬个性啊，翟老师张扬个性吗？张扬啊，但是我考虑共性吗？考虑啊，我要考虑很多共性，在共性里面去张扬我的个性啊。如果我不考虑呢，不考虑就会出比较大的问题啊。达则兼济天下，穷则独善其身。所以你的位置先判断一下自己是穷还是达。如果我们是穷的位置，别想救别人，别想有梦想挽救世界，先让自己活好了再说啊。但是当我们达的时候还自己只想着自己，也会出问题。先与欲勾牵，后令入佛智，或者后令入佛慧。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事都要有欲望。很多人说翟老师跟你修国学能发财吗？能发财啊，肯定能发财啊，我就是小白鼠啊，我就有财啊，我就有钱啊，而且我不光是富一时，我还是富一世的。那为啥？因为你得有这个欲望，大家才愿意跟着你来干这件事情。你如果跟你修国学修完了，一个个都穷哈哈的，喝风饮露啊，连个媳妇都娶不上，孩子生不了，人家凭什么跟你修啊？对，所以都是这样子的啊。在佛家也是一样，你有欲望吗？跟着我，让你欲望满足了，看到效果了，你就更愿意去做了啊。后面也是一样，富一时还是富一世，这个我聊了很多了。到今天大家想没想过这个变化来得有多快？现在看到了吗？大家应该知道前几年我在聊这个东西的时候，我跟大家讲啊，我说我做金融三十年啊，当年跟我一块做金融的穆其中、顾朱军、唐万新、仰荣、肖建华、袁宝景、黄光裕、魏东、管金生等一帮人，最后呢全出事了，跑了不干，死了，跳楼出事了。然后我讲这个话的时候呢，还有一大帮富豪，对吧？马爸爸、王爸爸、许爸爸，对吧？但是我跟大家讲过，富一时还是富一世，这是有很重要的规律的，没错啊，很重要的规律的。所以呢，那现在大家可能看看，现在很多人看出来了，对吧？当我们现在许爸爸这么狠的摔倒的时候，而且许爸爸这个跟头摔的有多狠，那开个玩笑就要多狠有多狠。那因为这个那个谁的退出，然后呢王爸爸估计下面这跟头摔的也轻不了啊，马爸爸也一样啊，等等啊，这个大家都知道。对，所以呢像人丁兴旺或是断子绝孙啊，什么意思？我跟大家讲这个，就是你一定要想到啊，是富一时还是富一世，你到底想是什么。我跟大家讲过，我说我改革开放三十年，我1990年开始做生意，对吧？到现在呢啊，大家能够算到啊啊，这个1990年到现在开始做生意三十年，我说我跟人比不是比谁有钱，而是比谁一直都不错，一直都活着比较幸福，一直都活着比较舒服。对啊，比的一定是富一世，不是富一时。因为人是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真正一下什么都赔光了，穷光蛋了，那往下怎么样就不好说了啊。治大国如烹小鲜，国家大了出政策一定慢慢来，一定不能死劲动，因为关联的机构多，上梁不正下梁歪，责任越大位置越高，能力越高责任越大，但是当上面出问题的时候，底下全都会出问题，不可能不出问题。倾巢之下岂有完卵，真的大厦将倾的时候什么都没戏了。书读千遍
奇异自现啊，这个大家应该都明白了。你为什么让大家说听我的课听一遍吗？不好，没用。我跟大家说了，最低任务听十遍，这是最低任务，听十遍啊。那当然你要愿意更多听了一样的，我觉得你每过一段时间经历实践一段时间回来听一遍，再经历回来实践一段时间听一遍，那就完全不一样了啊。那这些历史上的规律到我们现在社会上发展就能总结出很多东西了，因为你要知其所以然，知其然知其所以然，那你就发现现生产力的主导方向，也就是这个社会哪儿产科技谁就有钱。断网了吗？网断了是吗？好了是吧？谁掌握科技谁就有钱，好吧？所以这个都是一个很正常的啊，也就是我们这个时代呢不一样啊。好了是吧？啊，也就是时代不一样了，生产力来源不一样了，所以当我们的生产力来源呢，没问题吧？需要我重新再换个网吗？可以了是吧？好，不可以我就再重新换个网啊。所以呢大家就知道了你要干什么。所以很多人都说，哎，我财富我的规律，那你就想想你要干什么，你就得奔着生产力来源最集中的地方，最容易代表用句俗话叫先进生产力的领域去干，对吧？那你最容易代表先进生产力领域去干，你就最容易赚钱。那你说不，我不，我就要奔传统的生产力领域走，那你能不能赚钱自己去想，好吧？啊，第二个，人类的趋向就是人类向哪方面依靠，是文明决定的，对吧？中华民族想立于世界，然后你看了人类几千年发展历史，再看看现在，你就发现了，其实，这个地球上大家最佩服的是谁？我们身边谁佩服？你们，我相信你们佩服有本事、有知识、有文化，能带着大家往前走的人。对呀，所以呢，那你想想，有知识、有文化，能带着大家往前走的人，这个是大家最喜欢、最佩服的。所以人如果是个规律，那就明白了，地球上所有的国家愿意跟随的是能带着所有的国家给大家指明发展方向和往前走的人。那我们在身边上，如果一个人很有钱，但是是个煤老板，是个土老板，我不是说挤兑谁啊，是个土老板，什么都不懂，就是有钱，靠坑蒙拐骗或者在人家眼里靠一些不良的方式赚了很多钱，底下黑着人家这个黑着人家那赚了很多钱，然后呢到处下去买买买，财大气粗，说话呢没有道德没有廉耻。我问问大家，这个人能不能成为一个人的群体的核心，带着大家向前走，可以不可以？如果我们大家觉得不可能，这么一个人在大家心里一定是傻子，用的时候都会用他，因为他没有什么能让我们感觉到先进的地方啊！啊，他再有钱，只是大家想着花他的钱，但是内心得不到别人的尊重。那我就问问大家，如果这个规律明白，那如果一个国家呢，这个国家并没有创造出近代人类发展的任何文明，所有东西都是从别人这拿过来骗过来偷过来，然后呢在底下黑着挣一些别人的钱，一说都是血泪史，然后这个国家因为自己有钱了就开始很蛮横的跟人提要求，跟人掰手腕，由此还希望
我成为所有人群的老大。那大家现在想一想，这么做的结果会不会得到人类的尊重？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啊，这就是真的是一个很重要的规律。所以我们如果能够成为文明的带队人，我们让人类整个发展未来的很多东西都是从我们这儿出现的，我们不用去聊这么多，自然就会成为这个群体的核心和大家尊崇的一个方向。你没有钱，没那么有钱，只要你能够待着也是社会发展的方向。但如果不是，就出大的问题。中华文明吧，中国吧，啊，我们讲新中国，到今天为止，其实我们闭眼想一想，为什么我们86项核心性技术全在外国人手里？我们到底在这个地球上，在整个人类社会中，我们有哪些近代的能够带领这个人类向前走的文明或者知识成果是中国人创造和中国人做的？大家可以闭眼想一想，如果我们大家都想不明白，自己觉得哇，我现在直播用的所有的设备，我现在干的所有的事情啊，用的基础的商业理论全部都来自于西方，那大家就真的要想一想，我们在别人眼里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们当这个地球的老大，为什么连周边那么多国家都会对我们极其排斥跟反感？到底原因在哪？是人家都错了，还是我们有需要改进的地方？这个是一定要好好去想的，真的是一定要好好去想的啊。然后包括人类人生轨，人生的发展的规律。当然了，有人跟我们聊说我以前怎么样，那我问问大家，一个群体里如果有一哥们老聊我爸爸的爸爸的爸爸多牛，我爸爸的爸爸的爷爷多牛，我问问大家，这个群体里这么一个人会不会因为他爸爸的爸爸的爸爸或爸爸的爸爸的爷爷特别牛而得到别人的尊重，会还是不会？大家自己去想啊，自己我们也可以去想一想，好吧。所以如果我们到埃及，发现埃及人给我们讲讲我们以前有多少辉煌的历史，即使就想因此能够得到别人的尊重跟在意，是不是一种错觉？是不是违背规律的事情？对呀、啊，所以呢，很多问题其实当你了解规律的时候都是一眼而明知的。为什么我们要违背规律去做事情呢？很重要的东西，包括生育的规律，包括教育的规律，这个都跟大家讲过。为什么孩子5岁10岁，男孩子我是一直支持打孩子的，我不相信孩子在这个岁数他能够想明白问题，这个都跟大家讲过了，好吧，啊，这不重复。包括我们现在这种责权力三位一体的规律，大家知道这个人类走到今天一定是你担了多大责任，有多少权力，有多少利益，这三者一定要关联。当如果不是，当如果我所处的位置就是只有我承担什么，就是我又有权利，我又有收益，我就是不担责任，出了责任就推给别人的时候，大家先想一想，这个是不是就会出现大问题？你身边如果有这样的人，天天权力特别大，利益特别大，比如你公司里就是出责任的时候全推给别人，这个人能不能得到别人的尊重？在一个体系里能不能待得长久？那我们现在看看，我举个例，比如说国家现在出现的问题都是由上面某些东西，比如说举例，由于政策性的错误，由于导向性的错误，导致大量的问题出现，比如什么 P2P 啊，特色小镇啊，开个玩笑啊，举例。那么这个时候出现问题，没人出来担责任，说我就是傻叉，由于我的问题，方向性错误，把大家都引到歪路上，所以我第一个出来问责啊，为什么西方的很多文明可能近代中会得到人类的尊重？得有人隐退辞职啊，得有人去担这个责任的，因为我有权利，我拿这个收益，所以我出现了问题得担。但是当出现这个问题的时候，就全赖给别人，全推给别人，全说是底下的事儿，把底下该抓的抓了，该做的做了，把底下的什么东西都弄掉了。
那大家想一想，这个东西如果这么一个人能不能得到周围同伴的认可和敬佩，能不能得到周围同伴的尊重这个大家可以自己想一想，对吧？如果我们发现这个人连周围的同伴都不会敬佩，不会尊重，那底下跟着他干活的人就更不配敬佩，更不会尊重，这是不是就要出问题了，对吧？更重要的是，如果这个人权力还特大，底下有一帮人权力都特大，比如戴个官帽，权力特别大，然后通过执行权力能把利益全满足，对吧？抓一帮人就能盖个楼，抓一帮人就让大家每个人兜里都有了钱，但是由此造成的社会中的不安定和经济倒退等一系列问题没人担责任，大家只要按照规定去抓人和无限制就是出责任，就是使用权力就可以。我呢其实挺喜欢以前我们有一位领导提的，中国想搞好最关键的一个事儿，就是什么？我党必须把权力关进笼子，让所有的人使用权力的时候战战兢兢，如履薄冰，出现因为权力产生的问题必须得及时承担责任，罪己。那这个领导提出这个思想呢，我觉得其实是伟大的中国共产党最正确的一次，可惜呢不了可惜了啊，不了可惜了，好吧。所以现在呢大家都知道，现在我们的问题是某一些群体权力极大，利益极大，出了任何问题没有责任，责任全推给别人，地方经济搞得不好都是民营企业家在干坏事，地方上出的乱都是那些影视歌星不遵守国家规定在干的事，真的是这样吗？制定规则的人才是所有问题产生的根源，对吧？教育体系所有的这些东西家长补课全抓了，谁当年允许这些制度体系出来的？为什么当年没有人管理，没有人去处理？出了这些东西，从教育，开个玩笑啊，从教育负责的最高层到最底层，有多少人因为罪己去辞职？没有。但是我跟大家讲一下啊，按照历史规律，这种体系一旦出现了，只能够走向衰退跟灭亡了，几千年都是如此。我们大家坦诚的说一下，过去皇帝什么李世民呢，就是你但凡看看这个皇帝出什么先罪己，先出来担责任，把所有东西放到自己身上，减少自己俸禄，带大家一块做的，往往在历史中都还可以，都还可以啊，除非前期打的基础太差了啊。但凡是一旦责权力三位不在一体了，就包括开个玩笑后金满族啊这些东西在内啊，西夏在内，一旦不能够三位一体，而是无限滥用权力，无限收取利益，出了责任全都赖给底下的时候，那么就要出大问题了啊。那现在呢就是为什么，就我也经常会比较痛苦，就是大问题要出来了，就是按照历史的规律大问题要出来了，太大了这个问题，对呀，太大了，对呀。要在国外呢，开个玩笑啊，这种事在国外恐怕内阁全体辞职了，早辞职好多回了，对呀。所以呢，不是我没有啊，我讲的是规律啊。你大家可别那什么，我讲的是历史规律，大家不要去对照什么东西啊，不要去想什么东西，我讲的是规律，听得明白了吗？啊，只啊讲规律就完了，好吧？不要去想什么其他的这些东西啊，包括前台后台理论，这跟大家都讲过啊，就是管前台销售就管前台，后台行政的人事的法务就管后台，你让后面管人事行政的去管前台的销售，而且随时能把前台的销售抓起来随便处罚，然后让后台行政人事去给前台制定规则怎么干销售，那这个公司想搞好问题也大了啊，等等，大家都 OK， 都明白。就是我呢，其实就看规律，啊，为什么你大家说30年来我说的很多事情这么准？现在大家终于明白了，其实我没什么事情是我说的，都是这些事情在历史上几百遍、上千遍都发生过，
都呈现过，那么现在呢就再一次换了一个表面现象又重演了，那你说咋办呢？也就是历史上这些东西全都出来过，然后结果大家都看见了啊，惨呐、啊，好啊，都看见了，现在呢换了个表现形式又开始重新来一遍，对啊，又开始重新来一遍。就像哲学里三位一体，原来我讲过呀，叫什么叫比如说国企叫所有者缺位，管国有企的人有权利有没利益，也就是国有企业搞得再好，他的收益跟自己利益不挂钩，对吧，国企嘛。然后责任呢，责任有的时候挂钩，有的时候也不挂钩。那大家想想，当年四川长虹，长虹集团上市公司几十上百亿的市值，老大一个月多少钱，老大一个月，长虹集团的老大多少钱一个月，管事的老大4000块钱工资。为什么？因为长虹集团上面国资委主管长虹集团的老总一个月国资委的官员5000块钱工资，所以由此呢长虹集团的老大不能超过国资委啊，4000块钱工资。那大家想想这个东西怎么去搞好，对，然后怎么去让他没有贪腐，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其实呢按照规律，我其实在朋友圈跟大家说过，治理这个国家也好，想把这个文明复兴也好，有没有办法？有，有无数的办法，但是不能说。为什么不能说呀？境界格局，大家先想一想，什么样的人出了问题不会自己主动承担责任？大家先想，对啊，在一个企业里，由于老大的失误造成的各种问题，老大永远把这个东西推给底层，永远都说底下干坏事，而且严肃地处理底层，永远不说这个问题是我干的。当一件两件三件四件五件六件全出现了，每一件事最后证明都犯了错误，后果都由底下承担的时候，那大家想想，按照历史规律，这样一个企业，这个老大是不是一个能包容的人？他的自信心有多强？他自己对自己的认可度有多强？所以在这种环境下，是否能有人提意见？他身边待的都是什么人？大家能够想得明白。有本事的人会不会待在这公司老大身边？大家能想明白啊？你怎么敢呢？对吧？他反正不担责任呢，他说东西。所以这样一个老大，记住了，身边全是拍马屁的，全是。有本事的人一定不在这公司里待着。为什么？因为这老大得有格局啊，老大得有自信呢、啊、就是你干的，你的问题就是你干的，底下的人出的错你是最直接派出底下人出错的，普华所有的责任最直接就是我，最终出现的多大问题也得我背，也得我扛，开个玩笑坐监狱也得我去做，把其他人捞出来，那责任老大不扛谁扛啊？啊，最后如果说在这个公司里面出了问题，全是底下的事，全都不扛，干什么东西都是把底下的人干这个干那个，那你想想能留在这公司干活的人，哪个有本事的人能够是干活的呀？啊，大家想想，有本事能干活有水平的人谁会留在这样的公司呢？真的是这样，一定要去想，真的要去想。那当这公司老大身边老大没有格局，老大没有自信，出问题都赖底下，那身边必定留的全是拍马屁的人。说反话的人呢？有啊，全都一律到底，只要跟老大提、这个意见你有问题，全一律到底，全打入黑名单。那么大家想想，这个时候其实这个公司的前景大家能够真能够想得到，真确实能够想得到啊。所以为什么现在开始开个玩笑有运动，有到处的举报机制，谁都能举报，而且有奖举报，只要实名制举报，酷吏就开始全部出来行动。那酷吏可以随便抓人，抓错了没关系，宁可错杀不可错放，对啊。所以像这种东西就是一旦开始流行啊，那往下就不知道了，那往下就不知道了。所以有人说这个公司这样做，这个公司对底层员工有利，公司都不好了，底层员工有利，不知道。那有人说，那这样的公司为什么不能跟周围其他的公司搞好合作和搞好关系呢？那大家想想，这就是格局跟境界决定的呀。
他在自己公司内部出的问题他都不能勇于担责任，你担责任怕啥呀？啊，你敞开来怕啥呀？日本和韩国的规律放在那儿，德国的规律放在那儿，德国就是勇于承担责任，我就是害了全世界，我就是对不起大家，我给大家跪着，那能怎么样啊？那老大都这样，大家对德国态度一样不一样？有人不，老子就是扛着，我就是挺好，没对不起大家。那你说为这个东西你真的负担什么样的负担？都是这样子的，都是这样子的，这个跟自己的有规律。所以呢走到这个时候，那他成为一个什么样子，那就 OK 了啊，那就 OK 了。所以自己的企业嘛，啊，这个就是自己的企业啊，所以大家就都明白了。所以有人总是跟我说，哎呀，为什么说话，我说给谁听啊？啊，话说给谁听啊？对啊，听了也没有用，因为跨越不了自己啊，过不了自己这一关啊，最终其结果呢还得把说话的人都放在这儿啊，对吧？啊，所以你们大家也都知道能不能说实话，有没有机会。比如说当年有一个人叫实话实说，这人是不是已经烟消云散了啊？自己慢慢去想就行了，规律。但是回过来按照这个规律，对于我们中华民族不一定是特别好的消息啊，这个是一个大的问题，对吧？啊，所以我们呢还得按照规律努力的往前走，一定要认知啊。啊，学渣学霸理论跟大家讲过了，经济收入来源规律也讲过了，商业的本质讲过了，规律钱一定要注意钱。因为什么意思呢？所有的公司只要不是天灾人祸，能活下来的原因只有一个，就是什么？能活下来的原因只有一个，就是公司有钱。只要有钱，公司就永远能够生存。听得明白了吧？啊，这是关键啊！你们听国学课啊，别瞎解读啊！你们解读的跟我说的不一样，我给大家讲的是历史规律啊，大家可别瞎解读，听得明白了吗？啊，所以大家知道做生意，所有的买卖都是这样，账上有现金流，公司就能够活着。所以为什么让大家考虑钱、货币的进和货币的出？那我问问大家，如果公司没有现金流，有资产能活着吗？活不了啊！人类历史上按照规律，只有一种公司能够活的，就是账上永远有现金流。听得明白了吗？永远有现金流，公司就永远活着。所以做企业什么东西是最重要的，大家自己去想好吗？所以为什么我总跟大家说，哎，账上只要有现金流，家里面也是一样的，跟大家讲，这个家庭有同学总结得特别好，家里面如果有一个勇于承担责任的老公，对吧？出问题把老婆维护的好好的，出了东西自己就扛着，这咱们人字也说了，那你想你媳妇得多踏实，对不对啊？这是不一样的概念啊。这个再说啊，然后呢那个老公所有的事儿都是自己在外面去干，干完了以后出了问题全一推六二五闪人不承担责任，那这样老公估计也没人喜欢，对吧？啊，金融二分法跟大家讲过，货币市场跟资本市场的规律跟大家也讲过了，现代商业的缺陷按照规律跟大家讲过了，相信大家还记得啊。以后反正这些规律还会有时间慢慢讲，就是以前农业文明的时候买方跟卖方是公平的，工业文明的时候买方付出的货币会让卖方有两个收入，一是原有农业文明收入，二是资本收入，可是买方拿到的货物没有共享资本市场的收入，所以为什么会有资本的掠夺这一个体系，金融为什么产生等等啊，这些都是规律啊。我跟大家说的都是现代社会的发展规律，那按这些规律去办呢，那就能做好。所以大家就明白了，你要是一个公司的老大，今儿听完我说，知不知道如果公司出了问题，第一个要谁要担责任？你要担责任呢。所以呢实际上老大在给所有员工打工，在无限次数多的给所有员工讲同样的问题，无限次数多的开导所有的人，带着所有人往前走，出了问题你还得无限有耐心的跟大家做，因为你是老大，你要担最多的责任。听明白了吗？今天听完了就知道了。然后公司现金流最重要，别讲资产的事儿啊，别老天天聊资产，没有现金流公司啥东西都完蛋了啊，等等啊，今天跟大家讲这些东西大家会。然后在公司里一定是前台管前台的事，后台管后台的事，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在其位谋其政
是吧？别不那个啥，好吗？啊，跟大家讲，大家就知道了。然后违背规律一定会出大的问题啊，知道吧？违背规律一定会出大的问题，好吧？然后最后总结一下啊，其实已经到时了，总结一下，自然禅呢是国学体系里比较肤浅的入门级的基础学术体系，听明白我定了吗？是比较肤浅的入门级的，你学完了自然禅就可以学其他东西了。最终通过自然禅修为高低还依赖于什么？既依赖于你的先天资质，还有一个后天不间断的学习和不间断的实践，后天的努力才能看你在国学体系里精进多少。但是呢，自然禅呢是作为打基础的体系，因为它是入门的，门入对了才能登堂入室，走错了门，做的越多错的越多。所以它在整个的，我认为，个人认为，在中国的国学发展体系中有特别重要无法替代的作用。大家明白了，就讲两块，入门级静心和格物，了解万事万物的运行规律，就这么两件事，用很多工具教大家静心，方式教大家静心，然后用很多工具跟方式教大家了解自然规律，简单吧？自然禅本身的逻辑一点都不复杂啊，不复杂，入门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所以自然禅倡导的静心跟格物修行是能够为所有中国人未来走进一个国学殿堂。我认为中国的复兴一定要重新复兴国学，那么国学一定要有基础的入门体系。我也很希望将来自然禅能成为中国所有孩子最后入门学习国学的一个基础来源，然后在孩子成长的过程中反复的学习，不断的学习，学习复习，复习验证，复习验证，学习不断的验证，复习验证，学习啊，这样子呢我叫国学永存啊，就能够用这个学术体系把中国人很多思维模式跟思维体系都改变了。而且相信静心跟了解万事万物的规律真的能够提升所有中国人的思维的 level， 思维的水平。对呀，我们大家就不会傻傻的都自己人云亦云了，傻傻的干嘛乌合之众了，因为我们大家都了解了这些规律了，那心也能静下来去看很多问题了，那整个国民的素质就全体的提高了，好吧？啊，今天的课程呢我就讲这么多啊，希望大家一周工作顺利，希望大家啊高高兴兴的，快快乐乐的，好吗？啊，都睡个好觉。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下周见。